iPhone 12 Pro 解码版电池安装教程，先准备好材料。第一步，把原装保护板上面多余的吉尔反复折弯拆掉。把端子头向后折，第三步，将双面胶贴在原装板上。第四步，将保护板端子轻轻扣在电池母座上，这里注意区分正负极的方向，防止扣反烧坏板子，请小心操作，保护板容易损坏。第五步，贴上固定胶。将保护板上的双面胶与电池贴紧。第六步，给电池贴上头标。